欢迎来到六星半甜品店。他可是大名鼎鼎的野外摄影师。哦吼吼耶，他们的速度很快。只有店里干净了，漂亮了，朋友们才会愿意光顾，对吧？哦，对，我的力气大，我多干点儿，嘿嘿。幸福的生活哪里来？要用劳动来创造，创造，创造，嘿嘿。哎，大猩猩，看你经常唱歌，怎么也没有一点长进呢？还得练，还得练呢。小飞，你不知道吗？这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啊！就你现在这两下子，我看想上台难喽。哎，我说店长啊，你就不能鼓励一下吗？虽然我现在上不了台，可那是我的梦想啊，我是不会放弃我的梦想的。我说你们俩聊天聊够了没有啊？大猩猩，有梦想，但也要照顾现实啊。现实是不许偷懒。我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哎，小石，你来看看，这张画是谁的呀？我看看。这画还真有意思，是谁画的呢？哎呀，你看这不写着呢吗？大个画。哦，大个画，是长颈鹿大个的画啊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上次和和来咱们这儿讲了一个故事，说大个要拿这幅画引以为戒，肯定啊是上次他们忘了带走了，我明天啊给他们送回去。哼。对了，小石啊，和和讲的那个故事一定叫《画蛇添足》吧？对呀。有一天，秋天的风吹得人好舒服，我收到姑妈从远方寄来的大苹果，所以我特地邀请了星星和大个来家做客吃苹果。伙伴们，苹果来喽！哇，好棒啊！又红又大的苹果，耶！啊，真甜啊！呀，只剩下一个了。好甜啊，还想吃。好吃，还想吃。这是最后一个了，不然留给你们好了。可是我和大个儿，我们两个大苹果给谁吃比较好呢？那你吃吧。那我吃了。要不这样，我们玩一个游戏吧。我出题目，你们画画，谁画得快，画得好，这个大苹果就给谁吃，好不好啊？好。呵呵，我们画什么？让我想想。有了，我们画蛇吧。蛇？蛇？我就见过一次蛇，吐着舌头，好吓人的样子啊！对，我们就画吐着舌头的蛇。
我再改一改，让我的花更完美。等一等，我还想再改一改。大个儿，你还真是追求完美啊。怎么总觉得少了点什么呢？对了，蛇的速度很快的，如果它有脚的话，是不是就可以跑得更快了？哈哈，哈哈，哈哈，我终于画完了。你也太棒了，我早就画完了。大个儿确实比欣欣画得快，不过我还要看看谁画得好。大个儿，这回你肯定输了。不可能，我画得又快又好看。可是你画的不是蛇呀。怎么不是？这是头，这是尾巴，这是身体，这是脚。可是蛇是没有脚的呀。对呀，蛇怎么会有脚呢？我只是觉得蛇有脚会比较好看嘛。可是大个儿，蛇是没有脚的，你画了脚，这就不是蛇了。是的，我画错了。大个儿本来画得很好，却因为多做了本来不需要做的事，给没有脚的蛇画了脚而输掉了比赛。所以啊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以后要尊重事实，不然就是画蛇添足，多此一举了。这个故事还挺有意思的，大猩猩，咱俩歇会儿吧。你别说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啊，做事儿呢必须是恰到好处，不能画蛇添足。大猩猩，你别偷懒哦。没有没有，我收拾东西呢。对，老板您放心，我帮您监督着他，保证不让他偷懒啊。这还差不多。我今天要邀请好朋友毛毛虫先生到店里做客，你们可得把店里收拾干净了。好，您放心，我们肯定收拾干净了。我还有点事儿，先走了。再见，老板。他终于走了，他一来，我还挺紧张的。不怕。哎，对了，小石啊，我今天听到了一首特别好听的歌曲，我特别想学一学，你帮我听听怎么样？不行，你看看那儿，垃圾桶我还没倒，这边我也没收拾完，好多活没干呢。你就帮我听听呗，你这些活啊，一会儿我全包了。真的？真的。所有的活你全包？所有的我包了。行，那我帮你听听啊。你跟我说，你那是什么歌来着？可好听了，一会儿啊我就唱给你听。真的？那你听。老板也走了，我也歇一会儿吧，看看动物朋友圈今天又有什么新鲜事儿。小贝，你好啊。今天店里怎么那么冷清啊？小石和大猩猩呢？小柳叶呀，你好。他们刚才还在这里打扫卫生，可能去倒垃圾去了吧。我急急忙忙跑过来，我渴死了，你能给我来瓶水吗？好，你等等啊。慢慢喝啊。谢谢。小柳叶，你有什么事这么着急呀？我上次不是说想去非洲自然保护区吗？我跟小福联系上了，小福说他最近总在外面探险。小福啊，他就是个探险狂热者。小福特意跟我说了，今天啊，他要去一个非常危险的地方探险。他还说，如果有情况的话，可以跟奥教授连线。那我们赶快关注一下吧。大家小心呐！天哪！奥教授呼叫小福，呼叫小福，完毕。糟糕了，奥教授，燃油耗尽了。你在哪里？我不知道，不过至少地面很平坦，我应该能找个地方降落。快点，很快就会天黑了。我只希望引擎能撑久一点。糟了！小福快回答，你听到了吗？天哪，失去动力了，大家小心呐。
小福，快回答。小福，你听得到吗？小福，糟糕，小福失踪了。那么如果我把这个地方拆下来，然后把那个东西也拆下来，然后啊哈，没错，我确定它已经坏了。好吧，如果我把它重新连接在一起，那么然后奥教授呼叫小福，听到了吗？小福，啊哈，我成功了。哦，小福，你在哪里呀？奥教授，我在这里。小福，你没事吧？这个嘛，降落的过程有点颠簸，不过我没事。只是我不喜欢今晚的天气，暴风雨快要来了。哦天哪，你迅速看看四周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什么线索。哦，好主意啊。现在该出动直升机摄影机了。出发吧，小家伙。好，我们打开摄影机。你看到了吗，奥教授？看到了，有很多草啊。啊，糟糕，看到了吗？哦天哪，那是花豹，它是世界上最可怕的掠食者之一。它会吃我吗？我想很可能会的，小福。它会吃掉它能够找到的所有猎物。我们必须让你离开那里。快呀，小福，快呀，我们要找到另一个线索。哦，好主意。哇哦，他们是谁啊？飞蛾，他们一定是被灯光吸引了。他们可真有趣。哇哦，那是另一只花豹吗？不对，我想应该不是。他身上有像花豹一样的斑点，但是他非常的瘦。小福，这就是线索。是吗？没错，因为它是麝猫。它是什么？麝猫，它看起来有点像猫，但是它其实是萌类动物的亲戚。麝猫是个线索，那么为什么呀，奥教授？让我输入一下数据，然后我看看，我们有平坦的草原，这里有花豹，还有麝猫。在你变成某个动物的晚餐之前，先送你回家。二，糟糕，因为花豹吗？对，他在偷偷地靠近麝猫。小心，小家伙，快跑！什么？不行，别爬到树上去，花豹可是爬树的高手啊。一点没错，但是花豹比麝猫重多了，麝猫待在高高的小树枝上很安全。所以现在花豹会寻找其他的猎物，更容易捕获的猎物，例如狗吗？没错没错，狗会是很完美的一餐。
狗，可是，那就是你呀！啊哈！哦，糟糕！小福，哦，花豹在哪里呀？这个嘛，好消息是花豹离开了。哦，真惊险。但是他走了是因为你看闪电让草原着火了，火正在朝这边蔓延。哦，啊，猪小妹快啊，啊，救命，我找不到小福，太暗了，而且烟很浓，他就在某个地方。哦，小福，你在哪里呀？哦，天哪，天哪，天哪！我什么都看不到。小福，听得到吗？小福，我听到了。你可以发个信号给朱小妹，让她知道你在哪儿。哦，好了，小家伙，该发出求救信号了。朱小妹在这里。啊哈！猪小妹，开启探照灯。呼呼！下面有人需要搭便车吗？太好了，猪小妹，让我们一起离开这里吧。哦，谢天谢地。下次再见喽，花豹。猪小妹，猪小妹，快回答猪小妹。哦，奥教授。猪小妹，这里有人要跟你打招呼呢。哦，嗨，奥教授。小福，你没事吧？平安无事。哈哈。哦，谢天谢地。谢谢猪小妹。不客气，也要谢谢你们。现在送你回家吧。太好了！呜呼！哎呀，真是太惊险了！小福也太勇敢了吧！哎呀，我都习惯了，这就是小福的性格。他不是探险，就是在探险的路上。你的兄弟你都不紧张，哎呦，我这心脏都快要跳出来了。哎，小柳叶，你赶快喝口水压压惊，我们看看今天的动物朋友圈，咱们轻松一下吧。好吧，哎呀，刚才实在是太紧张了，我可得顺顺气儿，我喝口水啊。又一波神秘海底世界震撼来袭，谁能说出他的名字，有机会获得我的签名照片哟。真的震撼，服了小福了。从花纹颜色和嘴型判断，应该是玳瑁。玳瑁是什么东东？海洋里生活着七种海龟，玳瑁是其中的一种。猜猜这是谁的鼻子？猪小妹，这不会是你的鼻子吧？你以为这是我的自拍照吗？星星太逗了，不过这到底是谁的鼻子呢？看起来它的长度在猪和大象之间。等等，我知道了，是没计划好的始祖象。得了吧，猪小妹能拍到活着的始祖象？我来公布答案吧，傲教授不知道就不敢露面了。这不就是猪吗？这不是猪，是墨。墨长啥样？求全身照。
来是墨呀？嗯，好像是马来墨。马来墨？不是，我想起来了，马来墨身上有黑白两种颜色，这个不是，而且头上背上有鬃毛，这个是美洲墨。你们俩在看什么？又在偷偷的看动物朋友圈是不是？小心一会儿瓢虫先生来了，扣你奖金。就会说这些吓唬人。不过你们俩在看什么呢？那么认真？我们在看这个马来墨，不是，美洲墨。哎呀，这个墨呀，有时我也会傻傻的分不清的。我就知道怎么明显又简单的来区分美洲墨和马来墨。哎，怎么区分啊？小刘爷，你快说说。你们看，这就是美洲墨，你看他们吃东西会用鼻子卷起来吃，所以它的鼻子很长。它们全身都是深棕色，头部很像猪，眼睛小小的，样子十分可笑。这只未成年的美洲墨身上有浅色条纹，长大后就慢慢消失了。这就是马来墨，你看它身体的前半部分和四肢都是黑色的，后部是灰白色，这是和美洲墨最大的区别。不管是美洲墨还是马来墨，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从来都不离开森林的水边，是非常喜欢水的动物。那小柳叶，我听说它们在天热的时候，一天要有多半天的时间在水里待着，这是为什么呀？一是它们怕热要降温，二呢是为了躲避天敌。小柳叶，动物保护志愿者，真不是白当的，真棒啊！谢谢你，小费。哎，对了，大猩猩呢？很久没见到他了。哦，他在干活呢，我带你去找他。好，走。让他别偷懒儿。卫生都做得怎么样啊？哎呀，这么多的活，我一个人干哪有那么快呀？大猩猩，你好啊。嘿，小柳叶，你今天来的正好。我有件事儿啊，要和你们商量一下。呀，怎么还挺严肃的？那你快说吧。我知道了，大猩猩，你要辞职？不是，我干得好好的，干嘛要辞职啊？我告诉你啊，这里的卫生你可全包了，你还没干完呢啊。我知道。是这样的，小石、小柳叶，昨天呢，我收到了一份动物达人秀的邀请函，你们说我能参加吗？当然能了，你多棒啊。我知道了，为什么今天拉着我去听你唱歌，原来你是要参加比赛。对，是这样，可是我总觉得自己没什么特色，所以我就没有自信。那好办，我们可以学习呀，每一种动物都有自己独特的特点，咱们可以去看看有没有可以借鉴的。我想起来了，猪小妹她就根据动物的本领特色来改装直升机，我们来看看她白来的短视频。好。哇，猎豹的本领太强了，你瞧那急转弯，你瞧那速度，唰就是，这谁敢和他比呀？也是哈，这个参照对象也太强了，这不太好借鉴呢。我们的动物朋友圈里有很多动物朋友都发来了短视频，我们可以去看看啊。好啊。和和，你们家屁屁又发视频了，看看看看，什么睡觉神功？
这个睡觉倒是不难学。大猩猩，你想啥呢？人家那是国宝。就是，大熊猫啊，随便往那儿一躺，睡个觉，卖个萌，就能引来无数观众的围观。但要是你往那舞台上一躺，估计直接就被轰下台喽。那我还是算了吧。哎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咱们呀再认真找找，好不好？好。不错，有点意思。大猩猩，这是你发的吧？是，这个呀，是我前段时间看到毛毛虫走路的时候一拱一拱扭动身体，我就觉得非常有意思，于是我就模仿他的动作呀，编了一段舞蹈。大猩猩，这段舞真的很有意思，它既幽默风趣，又充满了律动感。这不就是你的特色吗？你就跳这个舞就行了。可是就这么一小段，是不是太短了？毛毛虫的舞，再要是能配上一首毛毛虫的歌，那就搭配了。但是上哪去找这样的歌呢？哎，大猩猩，你会唱什么歌啊？我会唱的歌都不适合这个舞蹈。哎呀，我不想了，我头都疼死了，我们还是赶快打扫卫生吧。那你赶快打扫卫生吧，因为瓢虫先生今天还要有重要的客人呢。对了，我想到了，在动物好伙伴的央视频号上，有几千条和动物相关的短视频呢。哦，对，还有很多动物歌曲。对，我们来搜索一下。有一条毛毛虫，喜欢到处闲逛，亲爱的小朋友们，看到它不要紧张，有一条毛毛虫，住进一间小房。它已经学会飞翔，在那蓝蓝的天上，有一条毛毛虫，一天一个模样，只要是坚持自己，就能够实现梦想。只要是坚持自己，就能够实现梦想。只要是坚持自己，就能够实现梦想。大猩猩，这首歌太好听了，就是为你量身定制的。是啊，大猩猩，加油啊！有了这一段歌和这一段舞，你一定就会成为舞台上最闪亮的星。谢谢你们为我这么上心，我该怎么感谢你们呢？不用谢，你只要把所有的卫生全干了就可以了。放心吧，你们两个呀，就坐那儿歇着，我把店里的活全包了。现在是干劲十足。哎呀，忙到这点大猩猩的事儿啊，咱俩还真是挺累的。歇会儿，好吧。哎，别坐。哎，有一只大毛毛虫。哎呀，你干嘛？你把它弄出去啊？这是我们老板请来的客人。啊？